众生，大考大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忠义双成，历代圣贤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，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，无义失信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无耻失人，大节不渝语义殆尽，无允则混无度则昏，无伦理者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无道德根，真修道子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念发言行，是切或搓砥砺琢磨，四毒八邪荡然无存，穷不失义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立德立品。真谛